终归是要落山了。当年我想把家业交给你父亲，还给他安排了最好的婚事，他竟然为了你母亲放弃了一切，还离开了这个家。你如果不装病，我这把老骨头早被曲然给拆了。连你也对付不了他吗？从前我以为自己很了解他，没想到他暗中竟然做了这么多的坏事。等我发现的时候，连我自己也被他捏在手心里。一个父亲连自己亲生儿子都不了解，公司做得再大又有什么用？我这把岁数真是白活了。那你打算一直装病下去吗？当然不，我这么做只是为了迷惑他。找你来只是想告诉你，保护好自己，爷爷会保护你的。我不需要你的保护，但我希望你帮我救出舒亚王。曲蔚然，你害死我的儿子，又想害死我唯一的孙子，今天当着所有股东的面，我要让大家看看你到底是个什么东西。想得到海德，你做梦啊！笨死你得了，这些天曲蔚然一直都在家，帅王大概率在他家。哎呀甭提了，他家那别墅园区保安众多，咱们这样很难闯入，很容易被扣上私闯民宅的帽子。你小曲蔚然那样，像是做足了万全准备等咱们上套的。如果说我们贸然报警的话，哎，不是我是乌鸦嘴，我觉得他一定有办法提前把人转移出去。所以啊，我们得将曲蔚然引出来，趁他不备将他控制住，我们才有机会进去找人。怎么引？怎么引？我有一个办法。喂，是夏木先生吗？